钩鱼很舒服。他摸着死钩鱼，然后说死钩鱼很舒服的感觉。一边在夸我，然后一边不要打我，我好害怕。暴打，怒气看着他，很害怕。而且那个提醒他还在他前面，他说不好了，然后我靠这么快，他还跟我笑说笑。你4年来效率就这么一次，你在 CD 哦。妈的 ，CD 4年哦。CD 是什么？那个技能 CD 时间哦。4年冷却时哦，太久了吧？又翻周了一下。我们现在还半周了。对。哎，刚那个铁轨不错哎，往铁轨上开好不好？今天我们来那个试胆挑战，看看到底是4轮车快还是火车快。你看那条铁轨在之后海科馆那边又通那个信息线，然后我前女友的闺蜜也在海科馆上班。再讲啊，再讲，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。我记得当年拍张孝全的时候，海科馆看到我都以为我是张孝全粉。那个主管他这个很强悍的。来了，我们改气话了。来，你说。水沟水100米竞赛。现在我们1号参赛选手破哥要挑战。破哥现在要，破哥想为我们示范是挖屎这样。刚刚杰米说水沟这么大，挖个屁呀！你知道杰米说是把它喝光吗？我要笑死！不是在里面游泳，是挑战如何喝光这个水沟水。不愧是杰米，不愧是杰米。现在我在里真的是面游泳，你骗我3岁小孩。这样你要知道大水沟在哪，你要喝就是这样。安静。你要当水笔仔啊？水笔仔是基隆人才懂得梗。铁条河它的淤泥很厚，所以基本上在那边跳河的人，他都会像水笔仔一样就插在那边，然后生根发芽。如果没人发现的话，上次有个女的就喝醉啊，跟男朋友就跟她对呛啊，男朋友就一直说，如果你跟我分手的话，把我送的都还给我啊。然后女的就开始把那个包包什么拿给男的啊，手机拿给男的啊，鞋子拿给男的啊，然后衣服也脱了就拿给那男的。据说那女生跳下去的声音是这样，就啊咚，然后就再没上来。插在那边，对，插进去，插进淤泥。如果还有来世，我想当个水笔仔，记得插在那。我昨天还跟制片就是说，你确定这个雨？你确定如果还下雨，你要骑机车吗？他说可以了，拼一波啊，拼一波了，年轻了，热血了。我就传讯跟他说，制片，可以麻烦开车吗？然后我们上次不是去台南，不是去去3天吗？你知道整趟路上啊，达子在玩手机，听在发呆，Sammy 在查资料，而我一直在讲干货。干你老嘞！重点是，我居然没有很孤单的感觉，我还是觉得很开心，你知道吗？啊，人家3个家伙，我们家4个居然还可以交流，哎，很妙哎。达子，我觉得这间店蛮好吃的，哦，不错。这应该是敷衍啊，听，你觉得好吃吗？听，你觉得好吃吗？我吃不下。靠北。Sammy，然后 Sammy 就会在讲，这一间，之前老板，他是做那个什么，然后现在做这个，我觉得还不错啦。干你，我窗户开不了。开不了吗？你是你为我设了一个安全锁吗？儿童安全锁之类的。哦，干你鸟！我不应该看，我刚一看那笔整个喷进来。说到9分，上次跟 Jamie 去兜风的时候 ，Jamie 逛觉得就跟我说一句：“老公，我觉得能量不好，我觉得磁场怪怪的，我赶快离开好不好？”你在路边看到瓮在那边。不是，他说就是不是9分那边不是往那个海鲜那里，然后在上面的弯道上面，等下我们会经过。有一段不是会看到海吗？就那一条。我们说是从那个废弃的那个什么发电厂上来那一条，我们可不可以去买一家废弃的仓库来开？为什么要买废弃？煎爆，很可怕。就煎爆啊！不是啊，老婆不是那种废弃仓库，谁跟你讲废墟啦？好可怕！废墟那叫房地产投资，好吗？安克斯已经在拍了。还在没有啦，还没有在拍，在准备。我准备，我在那个 stand by。要录我们的干话。没有。身为一个尽责的摄影师，他是随时准备好开机，就是拍摄精彩画面。没错。例如 Pogo 什么时候被石狗给丢下车之类的。那不会没电吗？有带电池。OK。等下没电就是收工。我替全民道歉。我替全民问这种干话道歉。不是啦，因为我知道它很耗电啊。不用怕，随处都可以充电。我们可以用爱发电啊。OK。某等一下你就看我跟康福就是奶头正极对 N 级的这样。好恶心！摩擦生热。哎，破口没电了，等我一下。电力太强还烧焦了。难怪奶头是黑的。然后你自己注意啊，还记得昨天晚上他想吸奶头。哦，对哦，他在吸奶头。天啊，老公，你这什么？这是什么东西？吸奶头啊！我们刚刚车上的时候，我们在讨论说，如果今天雨下太大，我们要拍什么？然后石龟这一台很石龟就说，那不然去
不然去唱歌好了。我说去唱歌干嘛？拍 MV 哦。然后石龟说拍 A 片呢。我说啊，拍 A 片，你们知道 Jamie 他说没有 ，Jamie 是导演。我说好，那我看看。你们无关。没有，重点是下一句，石龟说那我挨个干活。我说哇，那这样石龟那接下来那康复怎么办？干你啊！对，康复就干 POG 道。你说的就是那种凹与凸的结合就对了。我们现在凹与凸的结合已经从下体讲到就是上体。上体是什么？你是想捐献大体？这全面的就叫大体。对。哎，那个麻烦那个男演员大体来一下。制片，麻烦大体老师来一下。我们等如果7月要拍什么鬼月特辑的时候，我们再针对9分再来一个鬼月特辑。哎，如果你跟同居1年，就那一整年都待在屋子里面，然后都不出来这样，然后你们之间也没有任何可以对外通讯的设备，就是手机啊、电视什么都没有留给你们，只留给你们其他那种就文艺类的东西，棋盘啊、琴棋书画的东西都放在那边。你这样待1年，你有办法？打开门，棋盘都不见了，塞住。我就知道干你了，我就知道你要讲这个。你的屁眼到底是要塞多少东西？然后下棋是正对正，面对面，你是背对背。哎，我们到了，现在就是9分最下面，老2的位置。安克，通常你们同胞在这种天气会深深打猎。因为我们会等雨停去捡瓜牛。对，捡瓜牛，对。你为什么每次都要讲瓜牛？瓜牛到底哪里得罪你们？该不会炒来吃吧？他们对瓜牛吃法很讲究哎，就你抓到之后，你还要就先安克你自己说，要养它，因为它在山上就会吃一些奇怪的东西嘛，所以我们要先清场，然后我们才能吃它，就是最纯净的那样。好可怕哦！然后就会要吃地瓜叶，然后后来把它煮汤的时候，它会有地瓜叶味。哎，可是瓜牛煮汤是不是会有点勾勾，就是自然天生自带勾芡效果的？不会，它煮起来就是清汤。那怎么不生吃？生吃咬不掉啊，生吃咬不掉。它就是它那个。等一下，你这讲法就代表有人尝试过，对不对？因为光煮的太熟，它那个就咬不掉。哦，是哦。太韧吗？是韧还是脆？还是他说没有煮，没有把它煮好的话，它吃起来就是很像那个牛肉那一带，看起来就那不是垃圾袋。老婆，你没喝过的？我以为说你青菜刮下来吃，妈的！等一下，安克，你这么饿哦？没有啦。他说他刚我跟你有时候，我刚看到原住民的那个血性不要这么重嘛。我只看到一个黑色的袋子，我说那黑色袋子好诡异，一打开都瓜牛壳啊！这附近有住我同胞。然后每次来9分，我就觉得自己很受欢迎，每个人都跟我招手。你也跟他挥手。哎，跟他们挤在一起。你的身体悲哀到这种程度了吗？你们要先下车，是吧？要不要先下车？我先下车哦。